啊，给我一根葱，我就能支起一球。这个有点高难度，对吧？咱们来点简单的吧。给你好吧，三根线杆呢？那肯定组成了三角形了，太易飞了。那咱们试试呗。嗯。好，拜拜。这个组成三角形，这也不行啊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佳佳老师，非常高兴又跟同学们见面了。今天我们一起来研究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常见的图形，那就是三角形。说到了三角形啊，有的同学特别的不屑一顾，哎呀，我太熟悉它了，有什么可研究的呢？哎，先不要说大话哦，不然可就会像海一样喽。那么今天我们就研究研究这个有可能是你最熟悉的陌生人的图形。那下面要问问同学们了，三角形里面有什么呀？还有什么呢？还有边呢。所以今天我们就先来研究研究三角形的角和三角形的边。第一个就是三角形的角，那三角形有几个角呢？好吧，哈哈都无语了，对不对？那现在我要问问同学们了，我黑板上会给出来三个三角形，你能告诉我这三个三角形的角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？来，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。看出来了，看出什么来了？有长有短。角能用长短来衡量吗？海海同学，边有长有短，没错，角要怎么衡量啊？啊，有大有小。对呀，角得靠度数来衡量，对不对？那说到这儿，先要问问同学们了，那么你这些角都学过什么样的角啊？有周角。啊，是多少度的？360。一圈360，还有呢？还有平角。是。180。还有呢？直角。90度。还有没有呢？还有锐角和中角。小于90度的是锐角，大于90但是小于180度的是钝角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来看看，在这三个三角形里面都有什么角呢？第一个，有锐角。有几个锐角？三个都是。有三个，全是锐角，对不对？那么第二个图呢？那会发现有直角，有几个呢？一个。一个直角，然后还有？两个锐角。有一个直角。两个锐角，好了，下面第三个图里有什么呢？一个钝角和两个锐角。哎，一个钝角和两个锐角，对不对？那好了，除了这样的三角形之外，你还能画出其他的三角形来吗？你能给我画一个俩直角的三角形吗？不可能的。你能画俩钝角的三角形吗？也不能的。哎，这又是为什么呢？那是因为三角形的角里面可藏着一个大秘密，对不对？那像这样的呀，我们会发现，如果一个三角形它里边的三个角呢都是锐角，我们给它起名就叫做锐角三角形。那像这种含有一个直角和两个锐角的三角形，我们就叫直角三角形。那这里面它的代表当然就是钝角了，所以这种三角形就叫做钝角三角形。那么在我们三角形的家族当中，可以说是奇形怪状，什么形状都有的。但是在这所有的三角形家族当中，每一个三角形，当你把它单独拿出来，同学们，你不妨随意的用尺子自己画一个三角形出来，然后把它剪下来，干一件什么事呢？把它的三个角分别撕下来，然后拼在一起，你就会发现三角形的这个大秘密了。好了，给同学们一点动手时间，你自己随意的画几个三角形，把它的三个角都剪下来拼一拼，你看看会出现什么神奇的事。